在英国，花钱就像呼吸一样简单。234块4个的面包吃了。280块的炸鸡薯条吃了，330块3片的法式吐司吃了，多少？396块的英式下午茶也吃了，100块半只的国民烤鸡吃了，100块2卷的打工人三明治吃了，172块1份的炸鱼薯条吃了，182块2份的传统牛肉派吃了，就是价格不太传统。560块1点没肉的意大利菜吃了，金子做的。745块只有4道咖喱的印度菜也吃了，846块的墨西哥菜是我们此行最后的放肆。放肆的后果就是花了846块。